视频中呢，有人评论说，为什么我不多介绍一些关于只有河南的价格啊、交通啊等等攻略性的信息？我就想说，那这一期我干脆就再重新录一期，然后专门讲一讲在只有河南该怎么玩。首先呢，先跟大家讲一下关于交通。我和悠悠是从北京出发的，所以我们选择坐高铁。然后坐高铁从北京呢到郑州东站大概是2.5小时，还是比较舒适的。当时我们去的时候，郑州东站是有可以直接做核酸的地方的。我们也是为了说能够在接下来的2天无后顾之忧，所以我们就在那个郑州东站直接做了核酸。做完核酸之后呢，我俩就直接打车到达了这个只有河南剧场酒店。然后再跟大家说一下关于票的部分，我跟悠悠选择的是套票，因为套票比较便宜。现在我在淘宝上也看到类似的产品啊，就套票一般都是2个人2天的门票加上1晚的住宿，然后现在的产品价格大概是1000块钱，也是比单买门票啊加上这个酒店的住宿要便宜要划算的。而且我建议大家就是如果要去只有河南剧场且要待2天以上要住宿的话呢，建议大家还是住在只有河南剧场酒店，因为在只有河南剧场附近真的啥都没有，且这个酒店真的非常的舒适，酒店还会提供摆渡车到达剧场，从酒店走到剧场其实也只要不到10分钟，非常的近，所以大家也不用担心说哎呀就是非要等摆渡车什么的，就直接走就可以了。拿到这个兑换券之后呢，到达这个剧场的售票大厅要干2件事情，第一件事情就是把这个兑换券换成正经的门票，第二件事情呢就是跟剧场的工作人员确认你要看3大主剧场中的哪一场剧，因为这个门票里面只包含3大主剧场中1场主剧的门票，所以说就是一定要提前确认好你要看的是哪一场。然后如果你想把3场全部看的话也非常的简单，就是进入剧场后直接去剩下那两个剧场的那个门口扫码购票就可以了，千万不要等到这个剧场快上演了然后再去买票，那会儿基本上是买不到了。然后当你拿到这个酒店的门票到达检票口的时候，他会给你进行刷脸的这么一项工作，这个刷脸就是为了让你如果是想要随时进出剧场的话呢，你就不用手里拿着门票了，你只需要刷个脸就能进入剧场了，这个也非常的人性化。等到了剧场里面，你就会发现这个剧场真的是太大了，尤其像我这种路痴，就是根本就是不知道该怎么走在里头。就是你手里是有节目单，但是每一个剧场对应的那个节目在哪里，你又不知道。这时候建议大家打开这个只有河南的小程序里面的剧场导览，应该是叫这个名字啊，就它有一个是定位的地图，就是你在什么地方，它会在那个地图里面显示你在什么地方，然后你就跟着它走就行了。在这个只有河南剧场里面呢，吃饭呀、喝水啊什么都完全不用担心，因为里面提供的食物跟水都非常的丰富。在它东南角呢有这个麦浪餐厅，在麦浪餐厅里面呢，你是可以吃到河南基本上各个地方的小吃的，小吃主菜什么都能吃到。除了在这个麦浪餐厅可以吃到饭，也可以在地坑院吃这种正经的饭菜。地坑院本身呢也是一个去卖这个文创产品的地方，它价格真的是非常的良心，我跟悠悠都消费了很多在里面。我建议大家就是在只有河南剧场里面玩的话呢，一定要待到晚上，因为到了晚上整个剧场会亮灯，非常的漂亮，很多小的剧场是需要配合灯光进行表演的，所以在白天它是没有场次的，只有在晚上你才可以看到。其实2天的时间呢，是如果大家紧赶慢赶是可以把所有的剧都看完的，但是我跟悠悠是没有全部看完，因为我们在里面还是玩得很悠闲。我跟悠悠当时一到了现场就觉得说不行，这个地方我不能只来这一次，我还要再带我其他的朋友来，我还要再带我爸爸妈妈来，所以我们就想说那就干脆也没有必要非得把所有的剧都看完。整体体验就是非常的好，而且我觉得只有河南真的很值得大家一去再去。